妈，哎，出去了。哎，你要去哪儿啊？我跟薛丽君约好了，晚上你就跟婷婷一块吃吧。咱们不是早就说好了的吗？婷婷爸爸今天要过来吃饭，你就必须要留在家里头吃饭。他过来就过来吧，你们吃饭，我不在，他还自在一些。哎，宝贝儿，咱们可是早就说好的。是说好了，可我说随便，他愿意拦的，我不拦着，但是我没有义务陪他。今天晚上你别想出去。那你这是干嘛呀？我知道你在想什么。我跟许光明分了就是分了，我们俩就是不可能复合了。就像镜子摔在地上，摔得粉碎，你说还拼得回去吗？能啊，是能，但是裂缝永远在，永远在，知道吗？我不管那么多，我请你回过头去看看你女儿。你就看在你女儿的份上，我再跟你说一遍，今天晚上你哪儿都不许去。今天天气好晴朗，处处好风光。李雪，跳支舞吧。李雪，嫁给我，好吗？喂，亲爱的，啊，我跟你说啊，我这里一切都准备就绪了，等你来了之后啊，一定给你一个惊喜，大大的惊喜。对不起啊，我今天，我今天可能过不来了。那个，怎么了？丁雪，你该不会是又……哦，没有没有，不是你想的那样，你千万不要误会。我这儿临时有点事情，现在走不开了。丁雪，有什么事儿比今天晚上还重要啊？电话里说不清楚，要不到时候我见面再跟你说，再跟你解释行吗？哎，别，那个，丁雪，你还是现在告诉我吧。你说，本身我们都已经说好了，然后你突然间不来了，整得我的心情跟山体滑坡似的，整个人都崩溃了。你还是说吧。是这样，许光明呢要来看婷婷，我妈非不让我走，让我留下来陪婷婷。丁雪，怎么又是许光明啊？他怎么总是这样阴魂不散呢？所以啊，实在是特别的抱歉，特别的对不起，我们改天吧，随便什么时候都可以。我知道你今天费了不少心思，但是形式对我来说一点儿都不重要，特别的不重要。你的心意我收到了。
婷婷，爸爸，你怎么才来啊？爸爸有事儿，爸爸这不是来了吗？啊，光明啊，菜都做好了，我就等着你开饭呢。赶紧吧。小雪，小雪，光明来了。今天啊，我们这一家人不要光坐着不说话。我们已经有1年多没有坐在一起吃饭了。今天有什么说什么吧，为了婷婷，也为了你们自己。来，来，婷婷，小雪，妈，既然你说，有什么话就都说出来。那好，我先来说。许光明，你真的打算复合吗？妈，你看见了吗？你总是一厢情愿的想当然，你根本不了解情况，人家根本没往那方面想，他跟李梦竹还纠缠不清呢。您为什么老拿自己的热脸去贴他的冷屁股，还把我扯进来，让人家看笑话？求求你不要老胡说八道，好不好？我胡说八道，我亲眼看见的。昨天晚上，他跟李梦竹在咖啡馆里约会，还在街上风花雪月，你知道吗？光明啊，什么情况啊？小雪说的没错。昨天我的确跟李梦竹见了一面，并不像她想象的那样。不像我想象的那样，那是怎样？我真想听听你还有什么理由，还能玩出什么花样来？我没有任何花样，我也不会找理由。我是跟李梦竹见了一面，但是，是因为案子的事，我不得不见。没错，他对我的确一直还是不甘心，但是，我糊涂一时不会糊涂一世。爸，我刚才说的话，您不相信的话，我可以当着您和婷婷的面发誓。好，说开了就好。其实说开了就没事儿了。小雪啊，我怎么说你呢？太敏感，所以以前有很多的误会。你误会什么呢？你有什么事儿你说出来嘛，不要闷在心里头。闷在心里头，一切事情会被你弄得乱七八糟的。这样吧，我说个正事儿。我想问你们2个，一切的一切，可不可以从头再来？怎么都不说话呀？我说，你怎么来了？小雪，哎，小雪，今天我们家不方便啊，改天再来吧。阿姨，我知道您不喜欢我，我也知道这个时候我来这里不合适，但是既然我来了，我求您，让我把话说完，说完我就走，我不会耽误你们太久。婷雪，今天你也听我一次，你坐下。薛烈军是个什么样的人，我自己心里跟明镜似的。我从小不招人待见，老师不喜欢我，同学也不喜欢我。长大以后，甚至我的亲生父母都好几年不搭理我。我没学历，没文化，长得也不帅，说话油腔滑调的，所有的人都认为我不靠谱。但是时至今日，我觉得我特别幸福，我特别知足，因为丁雪她不嫌弃我，她认可我，她答应嫁给我。
感谢老天爷可怜我，感谢丁雪，也感谢许光明你。因为没有你跟丁雪离婚，我薛立军这辈子都没有这个机会。但是我想不明白，既然已经离婚了，你为什么还要三番五次的纠缠不清呢？许光明，你知不知道，此时此刻，丁雪应该现在在我家里接受我隆重的求婚。你知不知道为了这一刻我等了多少年？你知不知道为了这一刻我准备了多久？他就是因为你。你知道我现在心里是什么滋味吗？许光明，你应该很清楚，你跟丁雪已经不可能了。既然清楚你们不可能了，你就应该让丁雪追求幸福和自由嘛。可是你为什么要这样？戒指我都买好了，那就是因为你。阿姨，我知道，作为婷婷的外婆，丁雪的母亲，您不放心，我特别能理解。但是我薛立军今天就站在这里发誓，我薛立军一定会让丁雪幸福，一定会孝顺您，一定会善待婷婷，视婷婷为己出，把她当成我自己的亲生女儿一样对待。如果我做不到，天打五雷轰，出门就被车撞死。丁雪，我把戒指放在这儿。如果你要愿意的话，就戴上它；如果要是不愿意，就随便怎么处置。说了这么多，如果有什么话说的不对，请你们多担待。打扰你们吃饭了。妈，我也走了。你还没回答我能不能复合？对不起，妈，我不能。因为薛立军。不，来之前我就想好了。为什么？不为什么。图什么呢？啊！我这是图什么？我图什么呀？啊！我图什么？半截子快路途的人了，我图了什么？你们要对我这么逆？
你干啥？又想动手是吧？少来这套啊！你要想动手你就动手，我不怕你。快擦了吧。什么意思啊？谢志轩，可能我之前对你有些偏见，但是今天晚上，我想我明白你对丁雪是真心的了。你这样说，我也就真的放心了。你俩打算什么时候结婚啊？你同意了啊？啊，不是，你不搅和了？我没有打算搅和，我只是希望你刚才所说的每一句话都能记在你心上，对丁雪好一点，别再让她受伤害。这不用你说，你可能还不是很了解我。我这辈子就算是对不起我自己，我也一定不会对不起丁雪。我这辈子从来就没这么爱过一个女人。我相信。说实话，从咱们俩那天晚上在许家沟的时候，我就感觉到了，你比我做得好。真的，特别希望你能始终如一，别辜负她。你放心，我肯定不会像你那样。啊，对不起啊，我的意思是说，我会一辈子对丁雪好。还有一件事儿，我想拜托你。你是想说婷婷吧？这你也放心，我说过的话一定会做到。我肯定会把婷婷当成亲生女儿一样对待。我相信你会对婷婷好，但我说的是另外一件事。另外一件事，你说。婷婷她姥姥，齐阿姨，你也知道，她岁数越来越大了，而且这个记忆力越来越不好了，一时明白一时糊涂，以后只会越来越严重。所以我想，如果你跟丁雪结婚了，你也能够把她带在身边，一块照顾她。这不用你说，我其实就是这么想的。但是你知道，齐阿姨她对我，你要理解她，她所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婷婷考虑。等你跟丁雪真的结婚了，她就不会这么对你了。希望是这样吧。其实，齐阿姨她心里想什么，我很清楚。她就是希望你跟丁雪能复婚。说实话，齐阿姨挡在我跟丁雪中间，我跟丁雪的结局是什么样，我挺没底的。你就放心吧，我马上就要进去了。我进去之后，你们俩之间就再也没有什么阻碍了。真的要进去了？不是，到底什么情况？你没必要知道，你只需要记住你今天晚上所说的每一句话，还有刚才答应我的事儿就行。拜托了。姥姥，爸爸妈妈不会在一起了，对吗？
对呀。是因为妈妈要和那个薛叔叔结婚吗？这个姥姥不知道。妈妈是不是永远不会原谅爸爸？这个姥姥管不了，我也不想管。姥姥老了，我们以后是不是要和那个薛叔叔在一起？你想跟谁在一起？我想跟姥姥在一起。那好，我们就永永远远在一起，哪儿都不去。姐，还没休息呢？啊，你下班了？嗯。你最后还是答应薛丽君了？你是不是对我特别失望？没有，只要你是听从自己的内心，那就没有什么啊。生活哪有这么简单的？那你是怎么想的？算了，不说这些了。对了，小曼，我现在回单位去上班了。我知道啊，你昨天说过了。单位想让你回去，你怎么想的？我不想回去了。为什么呀？那你有什么打算？我打算去北京。去北京？我想去考电影学院。考电影学院？我听说那个地方很难考的，行不行啊？那我也要试试啊！我要向你学习。我记得你曾经说过，凡是不努力去争取，又怎么知道不行呢？只有去做了，哪怕失败了，那也不会有遗憾啊。所以，我也不想有遗憾嘛。听从自己的内心，我都已经忘了这些了。
哦，你不在家呀？我在医学院。我找你有点事儿。着急吗？我现在在教授这儿。孟教授啊？对。你要是着急的话，我一会儿就回来。哦，不用了。那你就陪教授吧，我去医学院找你。哎，给你一个。好。哎，你看这儿。嗯。要这样做的。快点吃，热的牛肉馅儿的，吃吗？昨天唱的那个意大利的歌剧片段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不怎么好做。什么叫不怎么好说啊？你唱这种阳春白雪，我根本听不出门道啊。不过我觉得你唱托夫歌曲好听。你这个人就是没品味，只配听一些靡靡之音。真的，你比如说那个《都市夜归人》，就上次咱们2个学校举办联谊会唱的那个，真的特别好听。你是不是因为那首歌开始打我的主意？已经无情地被偷走，离开以后还剩下什么？离开以后就别再回头。幸福的日子我们经过，未来的生活彼此承诺，就让我们的爱当作是最后一次解脱。守着一个人的寂寞，像开不出的花朵，两个人的世界变成无奈的沉默。曾经那快乐的经过，难道就不能回头？曾想对你说，怎么能忘了说再一次拥抱我。离开以后还剩下什么？离开以后就别再回头。幸福的日子我们经过，未来的生活彼此承诺，就让我们的爱当作是最后一次解脱。守着一个人的寂寞，像开不出的花朵，两个人的世界变成无奈的沉默。曾经那快乐的经过，难道就不能回头？曾想对你说，怎么能忘了说再一次拥抱我？导师知道你的事儿了。他骂你了？他很痛心。我们的事儿呢？他知道吗？我跟他说了。我记得我们第一次说起结婚的时候，
就坐在这儿。对，是这儿。我还记得你跟我说，我们结婚之后，所有事我都得听你的，要拿你当领导，工资上交，按时回家，要把你妈当成我的亲妈。最重要的是要守着你，护着你，任何时候都不能发脾气跟你吵架。扪心自问，除了最后那几天，我都做到了。是我太过分了，太肆无忌惮了。我只顾自己的感受，我想当然的以为这就是我理所当然该过的生活。我从来没有顾及过你的感受，我从来不知道你活得这么辛苦。真的对不起。没有，毕竟我答应过你的话。事实是我没做到。光明，我们还可以从头再来过。来不及了，一切都过去了。对了，你跟薛丽君什么时候结婚啊？我是说，你以后得改改你的脾气。如果想跟一个人在一起生活，当然，你现在已经改了很多了。这是薛丽君的福气。你真的希望我跟别人生活在一起吗？我想听听你心里的话。我只是希望你幸福，希望你跟婷婷都幸福。你多保重。沉默以后，不愿再开口。沉默以后，世界安静了。上天让我们相守，为何又走到尽头？曾经的温柔，已经无情地被偷走。离开以后还剩下什么？离开以后就别再回头。幸福的日子我们经过，未
未来的生活彼此承诺，就让我们的爱当作是最后一次解脱。守着一个人的寂寞，像开不出的花朵，两个人的世界变成无奈的沉默。曾经那快乐的经过，难道就不能回头？曾想对你说，怎么能忘了说再一次拥抱我。齐老师，您怎么在这儿啊？我在这儿等您呢。我想你能不能把我带到杨老师那儿去一次，就是关于许婷婷唱歌的事情。她试都没让一个孩子试过，就说不行，这不合适吧？杨老师也是为了婷婷好，他怕如果没有选上，婷婷内心会有挫败感。但放心吧，其实我们不会那么脆弱的。要是不行的话，我直接去找他。哎，您别呀，这样吧，我把您的意思转达给他，我再争取一下，好吗？那就拜托了。没事儿，走吧。啊，谢谢啊。没事儿。丁雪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是不是不该来呀？哦，没有。啊，那天晚上那个婚戒，你不会想着还给我吧？哦，在家呢，你想拿回去吗？不，我就怕这个。那丁雪，我们就按照以前说的继续前进。哦，对啊，继续向前。真的，我就说嘛，那老天爷不会耍我的。那丁雪，我现在就开始着手准备啊，好好把这个事情安排一下。还需要准备什么？办婚宴呢？还要办婚宴啊？我们两个都是二婚，有必要吗？当然有必要了，二婚怎么了？丁雪，我跟你说啊，那一刻，我觉得是我这一辈子最重要的时刻。我都已经想好了啊，咱们不但要办，而且还得大办。首先呢，我想把家里重新的拾掇拾掇，然后把那些旧的家具扔掉，全部买新的，按照你中意你喜欢的买。然后我们还得准备订酒店、订婚纱、拍婚纱照、度蜜月。总之，丁雪，我跟你说，如果我不这样做的话，我就觉得这心里边对不起你。好啊，那随便你吧。哎，有你这句话我就踏实了。那丁雪，明天啊，咱们就先去看家具啊。我知道你忙，其他的事情不用你管，但是家具得挑你喜欢的买。哦，好。还有一件事儿，就是你还得抽一天时间去见见我爸妈。见你爸妈？啊，我怕咱俩的事儿跟我爸妈一说，他们特别想见你。啊，好啊，应该的。太好了。小雪啊，婷婷的事情你是怎么想的呀？什么事情啊？她去参加合唱团的事情。妈，这件事情啊，我不同意。为什么？我觉得魏老师说的有道理，婷婷的情况根本就不适合参加。但是我觉得，现在你让她去学习唱歌，对她练习开口说话那是有帮助的。妈，婷婷现在能说话了，已经恢复的挺多了。你想让她进一步恢复呢，可以参加英语辅导班啊，或者别的什么的。这唱歌啊，
跟别的不一样，它关乎音准啊、乐感、节奏。你是音乐老师，你能不懂吗？但这些事情吧，你不让他试试，你又怎么知道呢？那你要试你就试吧，反正我觉得你这是在瞎折腾。我不是在瞎折腾，我觉得我们这个孩子啊，他不应该在这方面比别的孩子差的。明天你干什么？怎么了？明天不是周末吗？你要有空的话，我们两个一起先训练训练这个孩子。明天薛丽君约了我去看家具。你不是去看家具吗？怎么跑这儿来了？我告诉你啊，我已经想好了，早晚有一天啊，我一定给你买一个一模一样的车。行了，别做梦了。我的座右铭你忘了？梦想总归要有的，是不是？万一要实现了呢？哎，丁雪，你看这套家具怎么样？你想象一下，往咱们的新家里边一摆，那感觉啊，满意吗？还行吧。还行吧，那肯定就是不满意。丁雪，没关系啊，咱们今天一定要挑到你满意为止。其实何必呢？你那套家具挺好的，根本就不用换。那哪行啊？咱们是新婚，新人得有新气象，是吧？再说了，那个家具已经在那闲置好几年了，我自己都看不上了，更何况你呢？没事儿，今天咱们的原则就是挑到你满意为止，啊！哎，走，咱们进那边再去看看，走。老田，哎，你怎么来了？不接呀？电话？对呀，电话在屋子里都没听见，什么事儿？你过来，我有事跟你说。光明今天2审开庭，可能要判决了。今天？对呀，今天上午，他没跟你说吗？他什么也没说。不知结果会怎样？那要不这样吧，你帮我照顾一下婷婷，我去法院看一下吧。行。婷婷啊，梅姥姥怎么了？没事，宝贝，姥姥有事出去一下，梅姥姥给你扫好吗？婷婷乖啊，姥姥一会儿就回来，拜托啊，慢点啊。你看这一套啊，是我们这边最好的，对，你可以看一下。喂，妈。喂，丁雪啊，你现在哪里啊？我在家具店，怎么了？许光明今天2审开庭，听说他要判。我说话你听见没有？听见了，这不是早晚的事情吗？你别大惊小怪的。哎呀，哎，我现在正在赶去法院的路上，要不然你一块儿去？我去了能怎么样呢？我说你这个孩子，你在说什么？不管怎么说，你们毕竟是夫妻一场。他毕竟是婷婷的父亲，我去了又有什么意义呢？我也帮不上忙。你在说什么？我是说我不去了。就这么说定了啊！我呀得去征求一下我未婚妻的意见，我们家里他说了算啊。一会儿给我点面子啊！哎，好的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
康健，阿姨啊，您来了。怎么样啊？刚刚判。我想知道宣判的结果怎么样？啊，时针药业败诉了，我们施密特赢了。那这么说的话，光明就没事了。光明被判了3年。为什么？你们不是赢了吗？他出卖商业机密罪不成立，但是因为那个声明书。声明书什么声明书？是这样，阿姨，他之前签署了一份声明自己研发的技术是抄袭时针药业的声明，后来事实证明这个声明是假的，所以光明因为作伪证被判了3年。他怎么就这么傻呢？他这么样做不是自己把自己给害了吗？是啊，我也问过他，但是他就是不告诉我为什么。一定是李梦竹让他这么干的。应该不是。事实上，如果刚才不是李梦竹当庭反戈一击，把事情的原委全部都说出来的话，可能光明判的不只是这3年。那许光明为什么要这么做呀？他干嘛要签一份根本就是子虚乌有的声明书呢？这恐怕只有他自己知道了吧。康健，今天阿姨要说你了。既然今天是判决，为什么不事先给我打个电话呢？要不是你爸和大梅告诉我的话，我跟小雪都还蒙在鼓里呢。阿姨，这个其实是光明的意思，他不让我告诉你，可能不想让你们看见这个场面吧。哎呀，他这个人呢就是那样，什么事儿他都闷在自己的心里。我觉得这样吧，阿姨，咱们都理解他一下。可能光明这么做，也是想在你们俩面前留点自尊吧，也省了您难受，对吧？丁雪，我有东西要给你。妈，你等会儿别动。这是光明让我给你的。这是什么？他也没告诉我，他只是说让我判决之后把这个东西给你。这什么意思？打开看看他的信啊。小雪，对不起，我就要离开这个家了。3年的时间，很短也很长，真的很不舍。遇到你，携手走过10年，我知足了。但是一辈子的约定没有走完，是我最大的遗憾。如果有时间可以重来，希望还有机会能补偿你和婷婷。我不在的日子里，婷婷是我最大的牵挂。女孩子要娇养，但也要让她学会坚强。妈妈为我们付出的太多，她现在年龄越来越大，身体也越来越不好。而你承担的事情也会越来越多，对不起，让你受累了。另外，房子有人住，家才温暖，你们搬回去住吧。村镇里面的钱虽然不多，但是补贴家用应该够了。还有，如果有时间，节假日的时候，替我去看看我爸。总之，我最大的希望就是你能幸福，照顾好自己。小雪，放下过去，开始你自己的新生活吧。
怪不得他不愿意复婚，他是想好了，他早就想好了。沉默以后，世界安静了。上天让我们相守，为何又走到尽头？曾经的温柔，已经无情地被偷走。离开以后，还剩下什么？离开以后，就别再回头。幸福的日子我们经过，未来的生活彼此承诺，就让我们的爱当作是最后一次解脱。守着一个人的寂寞，像开不出的花朵，两个人的世界变成无奈的沉默。曾经那快乐的经过，难道就不能回头？曾想对你说，怎么能忘了说，再一次拥抱我。
当初我觉得许光明太绝情，男女离婚通常是男的净身出户，很少看着女的被扫地出门。现在看来，我错了。那时我也是这么想的，但现在我真的有种说不出的感动。没想到他会这么做。那丁雪有什么打算呢？不知道，敢问。你觉得他会等许光明吗？我希望，但是我真的不知道。哎，前几天你说丁雪跟薛丽君准备结婚，真的吗？说是正在看家具，也送了订婚戒指，其他的我真的不知道。要是到了这种程度了，那恐怕丁雪跟许光明的几率就很小了。不过我觉得薛丽君这个人也还行，起码对丁雪是真心的，对婷婷也不错。他对婷婷再不错，他能比得上许光明吗？你这不是钻牛角尖吗？许光明现在这样了，怎么办呢？所以我真的希望，我怕我一觉醒来，所有的事情他还能回到原点，眼前发生的所有的事情都是一场噩梦。多想想好的，别想那些不好的。人得往前看，别往后瞅。你说的那些道理我都明白，但是人不可能总是活在道理里头吧？这多没意思。你这就有意思了。连许光明自己都叫你不要管了，这不是明摆着他有他的考虑吗？他这一进去就是3年呢，这3年的时间，说长不长，说短也不短。他不愿意让婷婷和丁雪孤苦伶仃，有薛丽君，好歹也有个照应。行。那我就真的什么都不管了。真的想通了？想得通又怎么样？想不通又能怎么样？这就对啦。老齐，儿孙自有儿孙福，咱一把年纪了，管不了那么多了。大梅啊，如果有一天我不行了，你能不能帮我照顾好婷婷？好好的，别说晦气话。我说的是真的。怎么了？阿尔茨海默症，这是什么病啊？我得的是老年痴呆症，多可怕呀！慢慢的，我真的就会什么都想不起来了。慢慢的，我就会连你都不认识了。慢慢的，就会变成一个大傻子。每一个人都希望自己有尊严的活着，而我已经没有可能了。你说我还能照顾好婷婷吗？不至于吧？丁雪知道了吗？没敢告诉她。这个孩子心里自己已经够乱的了。这么大的事儿，你怎么不告诉他呢？如果是这样，得赶紧治啊！医生说这个病全世界都没有治的，倒是给我开了些药，也许能缓解、控制一下病情吧。原来我剩下的时间不会太多了。
我不想浪费时间，我想好好的陪陪婷婷。姐，哎，阿姨出去了。出去了？对啊。哎，去哪儿了？现在接婷婷还早呢。我看她不像是去接婷婷放学。哎呀，那跑哪儿去了？她说去那边家里了。那边？对啊，我当时看她迷迷糊糊的，就顺口问了一句：“姐，我还以为你知道呢。”哦，行，我知道了。那你先去上班吧。啊，拜拜。